今天终于把我心里这道坎跨过去，但同时也失去了我最想要的幸福。他带我看过最波澜壮阔的大海，带我吃过最美味的海鲜，给我过过人生中的第一次生日，给我买过最漂亮的衣服，给我穿过最美丽的婚纱，他给了我太多太多，帮助了我太多太多。我今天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我心里好痛好痛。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不单单是家里的原因，我不能陪伴他前行，我也有我自身的原因，我帮助不了他前行。我只有用这条视频，杨哥，我希望你以后越来越好，希望你早日走出人生的低谷，我祝你一生幸福。我用沉默告诉你我醉了酒，乌兰巴托的夜那么